Hi YouTube, welcome back. My name is Emmy Matcha. Today I'll be watching the 1.4 live stream for Zealand Song Zero called A Storm of Falling Stars. I'm not late. You're just early. I'm just 4 days ago? Not me. No, I'm not watching this 4 days later. But anyways, if you're here and you want to watch it with me next time, be sure to follow me here at twitch.tv/emmymatcha. And also be sure to like, comment, and subscribe down below if you want to see more content like this. And I'll see you on the other side. I'm not late. You're just early. It's never my fault. Smile. I'm not gaslighting. I'm always... Whoa. Please stand behind the yellow line and board the train in an orderly manner. Okay, stop. Before we continue, I want those bamboo dolls. They're making... Look at those bamboo dolls. It's real. It's real, chat. Okay. 在那场震撼人心的远景爆炸案之后，我们探索过工地深处潜藏的深度。 It seems our guests haven't had enough fun yet. 触及了巴莱大厦，掩藏了秘密，见证了外环的冲突动荡。Okay, okay. Don't look at me like that, because I'll start to feel afraid. 一路走来，我们邂逅了狡兔屋。 Ayo, Anton's arms. A boba. Hell yeah. My favorite faction. 以及对空六克的各位代理人们，在他们的帮助下，我们解决了重重危机，同时也收获了许多弥足珍贵的羁绊。 各位神将们好，我是你们老朋友大伟哥，欢迎来到崛起灵1.4版本前瞻特别节目。除了行刑四射的代理人之外，我们的主角神将法厄同的身世同样扑朔迷离。来自赫利厄斯机关的神将背后是否隐藏了什么深不可言的秘密？而神将的老师是否也与旧都陷入世界息息相关？随着旅程逐渐深入，真相的轮廓。 Chief Hoshimi Miyabe of Section 6, you are suspected of endangering public safety and shall be arrested immediately. Miss Hoshimi Miyabe, we have something very important to tell you. That the inheritance traditions are right? My blade is ready. She's so cool! What the heck? You know what, Mike? I guess I'm basic too because I like her. Alright, but also he's so fine. Take him down. Free unit, by the way. I know this because I watched. I mean, I see the future, and I'm not 4 days behind. Dude, he's so fine. Hold it. I've got you now. Eat my dust. Watch out! Aether activity is rising. Maggie! Watch out! Ooh. Okay. We've got company. Oh, we gotta see them again? We absolutely cannot let him get away. Section 6, operation start.
Interesting. So we get to see the other factions come into play now. I was wondering if like it was the end. Avengers Assemble, yeah. I was wondering if it was the end for all of them after we wrap up the story, but I'm glad that we get to see them all together again. Looking forward to that. Hello, 我是编剧小 K， 神将们好，我是编剧蕾蕾。在第四章的最后，我们逐渐了解到幕后推动这些阴谋的人，真正的目的是为了得到纪念碑里隐藏的生鬼。而生鬼的存在，似乎也和我们的主角法厄同曾经待过的组织赫里厄斯机关之间存在着千丝万缕的联系。在第五章剧情中，我们的老朋友库尔曼终于从昏迷中苏醒，我们可以从他的口中得知那些尘封已久的秘密。巧合的是，此时恰逢治安局换届选举，整个县里都暗潮涌动，危机四伏。在这关键的时刻，我们的旅程将会如何演变？那些隐秘的真相是否能够大白于天下？一切悬念即将揭晓，还请大家拭目以待。因为不能剧透，我们只能说到这里了。在主线第五章的故事里，我们也会和代理人星剑雅产生更多接触。没错，如大家所知，星剑雅小姐是新爱丽都的虚兽，是对空游客的客长。除此之外呢，还是新爱丽都知名家族星剑家的继承人。在之前的世界观 PV 中，我们也看到星剑家过去的家族曾经斩杀过称颂会的司教，而他使用的那把刀就和我们接下来的故事息息相关。是的，这把刀也正是雅小姐现在使用的那把需要指纹解锁的刀。没错，那是一把叫做讨骸刀无尾的妖刀，这把刀上藏了很多秘密，指纹解锁也是暗藏深意的，这些都会在接下来的剧情里揭晓。雅小姐虽然看起来冷静淡然、波澜不惊，但其实在生活中也会流露出比较电波的一面。哎，等等，关于电波这件事，我们可以详细解释一下。比如她曾经提到过的修行，在之前的剧情中呢，她曾经对朱元说过，自己的修行项目之一是凭借照片回忆起全年级同学的姓名。这些独特的修行方法好像看着有点无厘头，但实际上却是她用来提升武艺或者磨练意志的独特方式。当然，除了这些日常趣事之外，我们也会接触到一些更深层的秘密，比如为什么雅小姐会在扫墓的时候说出我不打算获得平静这样的话。这个想必大家也知道，在绝区林这样的世界观里，在新爱丽都这个充满欢乐的地方，我们没有伤痛，没有遗憾，没有无法挽回的失去是不可能的。所以在这个版本的故事里，我们可能需要直面一些残酷的真相。这个并不是因为编剧喜欢发刀，而是我们的世界观就是这个样子。毕竟有阳光的地方就会有阴影，但也正是因为代理人们跨越了这些阴影，他们才会以现在的样子和大家见面。而那些过往最终会融入他们的骨血，化为成长的养料，也成为他们前进的力量。说的没错，在接下来的故事里呢，我们将会通过不同的短片了解到雅小姐的过去、她的执念和她最深层的恐惧。当然，除了上述剧情内容之外，我们还会解锁新的场景地图，包括厄斐斯港、热浪角。这些新区域呢，都有各自独特的人文景观和系列故事等待着大家自由探索。说到厄匹斯港，这座名为希望的港口一度相当繁华，但它真正被每个人熟知，则是因为它曾在旧都陷落时期作为紧急运转物资的重地。The music in this area, though. 厄匹斯港则会再次成为故事发生的重要舞台。是的，走了这么长的路，阴谋的一角终于将被揭开。第五章也会是迄今为止绝区林剧情的最高潮。It's a climax, okay, never mind. 同时，为了让所有玩家都能顺利地体验对空六克以及雅的故事，我们也对前期的主线历程进行了优化。不但主线委托从 HDD 监视器阵列探索内容，也就是大家常说的走格子，替换为了关卡体验，我们还在其中增加了 ES 相关的特殊玩法。当然，我们并不是简单粗暴的把走格子部分进行了删除。想要体验走格子玩法的神将们，在完成每张主线委托后，该章内委托仍可选择阵列模式再次体验主线。此外，我们也重新调整了前期的新手引导，并在每个章节后新增了历程界面系统，帮助新玩家更全面清晰地了解游戏内所有感兴趣的目标。除了第五章内容之外，我们还会解锁代理人浅羽幽真的秘闻剧情。哎，说到浅羽幽真，其实他给人的初印象是一种明亮的少年感。哎，为什么呢？他身上有很多很亮的颜色，比如说明黄色的发带，还有金色的眼睛，
然后他的声音乍一听也是有一些清亮的感觉，但是当我们深入了解之后会发现，优真其实是一个自由散漫、热爱摸鱼的打工人，有时候为了偷懒他还会故意装虚弱扮猪吃老虎，包括用各种奇奇怪怪的理由来请病假之类的。但实际上优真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人？这个就需要大家在接下来的故事中进行发掘。不过可以透露的是，优真其实和六克的其他成员不太一样，主要是在身体状态方面。能简单讲一下吗？想必大家也能看出来，优真身上背负了一些秘密，这些其实都和他的过去或者说内核息息相关，包括他身上的一些饰品，比如总是戴在头上的发带，还有脖子上的装饰物，这些东西其实背后都藏着一些故事。除此之外，优真有一点和雅小姐也比较相似，她其实也是从小被称作天才的人，或者说是承受了很多期待的人。但像他人的期待这种东西，在有些时候是荣耀，有些时候也可能是枷锁。关于优真的标题“此地长眠者”，听起来好像有点不祥的感觉。这个就看我们是用什么样的角度去看待这句话了。它其实也可以是一个比较豁达释然的状态。其实优真还有另一个标题是寻此苦旅，虽然听起来好像更加不祥了，但它其实是一句格言的一半，完整的句子是寻此苦旅以达繁星，还是很积极向上的，就像我们这个版本的剧情一样，积极向上，阳光乐观。总之在接下来的故事里，我们会一同揭开优真神秘的过去，了解他究竟经历了什么，战胜了什么，最终又跨越了什么。更多内容呢，还请神将们前往游戏内的前与优真专题放映青与逐风内探索吧。除此之外还有什么可以透露的吗？那就送给大家一句我自己比较喜欢的台词吧，或许长夜仍未终结，但希望总闪着金色的光。讲了这么多对空六克的相关故事，我想大家都迫不及待的想要更多了解一下其中的各位成员了吧，尤其是六克最强的战力星剑雅小姐。蕾蕾老师有什么可以跟大家分享的情报吗？当然，星剑雅 S 级猎霜属性异常代理人，对空六克创始人，现任课长，星剑家妖刀的继承人，同时还是具有虚兽之名的绝对强者。我也补充一下吧，所谓的猎霜是雅小姐本人独特的能力特性，雅可以感知周围的以太波动，进而借助刀身产生侵蚀性的特殊以太乱流，可在瞬间将斩击的一切物体急速冷冻，也就是所谓的猎霜侵蚀。而这把妖刀可以将雅小姐的猎霜特性发挥到最强。现在让我们回到战斗中，看看雅是如何发挥自己的能力的吧。星剑雅的斩击会对敌人造成猎霜伤害，因为目标附着冰焰，持续对附着冰焰的敌人攻击，积累猎霜属性异常积蓄槽，当积满时则会触发特殊的冻结碎冰和霜寒效果。没错，当星剑雅对敌人释放霜寒效果时，会消除冰焰，并触发霜灼破，对目标造成大量的猎霜伤害，同时使目标进入霜灼状态。该状态下同队对目标累积的属性异常积蓄值都会提升。好厉害的能力，不愧是虚兽级别的强者。值得注意的是，触发霜灼破时，星剑雅还能获得落霜点数。不仅如此，雅的武艺同样登峰造极，点按强化特殊键，雅会快速前冲，对敌人造成伤害。此时如能量足够，再次点按强化特殊技，雅会回身抽刀释放斩击，对敌人进行追击。两段强化特殊技都会为雅积累落霜点数，当积累了足够的落霜点数后，长按普攻，星剑雅将会抽刀进入双位架势，并开始蓄力。根据蓄力消耗的落霜点数，星剑雅拔刀向前，发动强力斩击，造成大量猎霜伤害。值得注意的是，当队伍中存在支援或同阵营角色时，任意角色触发紊乱效果，星剑雅也可以获得落霜点数。接下来，让我们进实战看看。实战中，当星剑雅通过攻击触发霜灼破，使敌人进入霜灼状态后，可以提升全队属性异常积累效率。此时切换其他代理人进场攻击，从而触发紊乱，并为星剑雅积攒落霜点数。再次切换星剑雅入场，则可以发动霜月攻击敌人。当能量充足时释放终结技，雅会拔刀挥舞，释放出超大范围的斩击，造成大量猎霜伤害，并获得落霜点数。这是华丽又强力的招式，
若是有刀剑的神灵存在，能使出如此剑术的雅小姐一定是他们最为偏爱的一位。除了被封为虚兽的雅小姐，对空六科的另一位成员想必大家也是期待已久。没错，接下来就让我们介绍一下 S 级电属性强攻代理人田宇幽真的技能。作为斥候，幽真的武器具有弓与刀两种形态，她在战场进退自如，给予敌人出其不意的攻击。点按特殊键，幽真会闪转腾挪，在空中朝敌人发射箭矢，造成箭矢上伤害。I have no idea. 除了精通射术之外，幽真还擅长利用机关对敌人造成伤害。幽真可以通过强化特殊技、连携技能手段生成机关电弧。没错，当能量充足时，发动强化特殊技，幽真将向前方发射飞刃和强化箭矢，造成伤害的同时生成机关电弧。发动招式期间，幽真具有无敌效果。当场上存在电弧时，长按特殊技或普攻，能激活电弧攻击点，并对其施加十文字标记。存在拥有十文字标记的敌人时，幽真会进入醒觉状态。在此状态下，幽真可以使用空速攻击，突击至敌人身前，并释放强烈的感觉。另外还有一个想补充的是，当场上存在电弧且敌人数量较多时，神将们可以优先通过长按普攻键选择要标记的敌人。没错，这样就不会标记错敌人了。话不多说，我们进实战看看。在实战中，神将们可以先使用队友把敌人打入失衡状态，此时幽真发射落雨，命中敌人会为其施加两层电球效果，用十文字标记目标，接着可以近身打出爆发伤害。释放终结技，幽真收起挂在嘴边的笑容，箭矢离弦之时也是敌人覆灭之时。毕竟按时下班对于幽真来说还是非常重要的。这战场可是一分一秒也不能多待下去了。哎呀，我怀疑你在暗示些什么。哎，可别瞎说，我们之前的前战就被说光速下班了，这次必不会了。言归正传，说到六课肯定少不了我们六课的小帮部。没错，格列佛探员此次将为大家带来纯正的战斗技巧。破门而入后，他会迅速锁敌，然后开始进行射击。发动连携技，格列佛探员会踹开门进行强力穿透射击，对敌人造成伤害。这战斗技巧确实很厉害。Open the door， 1.4 版本另外一只新帮部也不用小觑，格斗部堂堂登场。格斗部的机制较为特殊，当主动技发动时，格斗部会进入凌空状态。当代理人重击命中敌人时，格斗部会发动俯冲攻击痛击敌人。发动连携技时，格斗部会展示自己纯正的格斗技巧，跳跃至空中，对前方大范围敌人连续进行打击。除了代理人和帮部外，在 1.4 版本我们还为大家准备了超多的玩法。接下来大家稍事休息，我们把现场交给小歪老师他们吧。大家好，又见面了，我是小歪。大家好，初次见面，我是小 Z。 介绍完了新登场的代理人，接下来就让小歪为大家介绍一下 1.4 版本的各个活动和玩法吧。没问题，首先是活动，直到苍白荒秽之地，在六大空洞之一的博塞纳斯空洞附近发生了名为莫利诺厄半身空洞的灾害。此次空洞扩张突发性很强，因为曜变之鹤的出现，侵蚀症状变得更加剧烈，空洞地形变化，电子设备失效，种种因素叠加导致镇压空洞失败。治安局不得不求助于退空六科，就此刘、雅、幽真以及苍角开启了对此处空洞的清剿以及镇压。莫利诺厄，完全没有听过的名字呢。是的，这是一个全新的空洞，比起以往的空洞更加的庞大和错综复杂，因此法拉同将再次作为外援，协助六科执行官们的行动，前往苍白荒秽之地消除灾害。小歪，我看这个场景都跟以往有所不同，真的是名副其实的苍白荒秽之地。是的，也是因为曜变之鹤的出现，使它变成了现在这种景象。神将们在探索过程中可千万要小心。没错，这次的空洞行动的路线和前进的方向都需要神将和执行官们一起细心探索才行。有时候看上去已经是山穷水尽疑无路的地方，换一个方向去仔细观察，说不定就能发现新的通路。这可真是柳暗花明又一村。当然在这个特异空洞内，需要神将探索的要素不止这一种，
还有更多的秘密等待着神灯去发现，可不是只靠蛮力就能解决的。EIS 的能力也是不可或缺的一环哦。我们的小帮部也会在空洞探索中大显身手。这次六颗执行官们还是全力以赴，在莫里诺尔中，随着空洞探索的推进和等级的提升，我们可以将获得的延误许可投入到五倍解放中。新建雅和月城友两位代理人就可以逐步解放他们强大的战力。可他们平时就已经那么强了。是的，他们在特定的空洞内可以发挥出更强的实力。除此之外，莫利洛尔空洞里还有更多的行动手册内容需要神将协助完成，神将也可以根据手册记载的目标自由地选择探索的起点。如果在空洞中发现了药变结晶，也可以尝试收集它们，这样不仅能够完善副科长手记，还能了解更多六科相关的内幕小故事。此外还有丰厚的作战补给等着大家换取，更有全新的殷勤也请不要错过。相信神将们对新玩法已经迫不及待了吧。在 1.4 版本期间，只要完成主线第二章即可提前解锁该活动玩法，莫利洛尔的更多秘密就等神将自己发现了。除了直到苍白荒秽之地活动外，一场新的危机也悄然潜伏在了斯科特哨站中。在哨站工作的雷在一次探查中失去了踪迹，闻讯而来的神将们也承接了这次的营救任务，救援迷失在空洞深处的调查小队。而进入空洞的代理人也因为零号空洞内的以太共鸣获得了特殊的能力。没错，这也是即将在 1.4 版本开启的零号空洞大型更新一影迷踪，也是一个纯粹的战斗玩法。在本次更新中，神将们还是会通过斯科特哨站前往迷失之地，选择好对应的难度和战略后，就可以纯关卡的形式畅快体验战斗和构筑。另外考虑到零号空洞其实有一定的练度要求，所以我们此次还提供了练度提升的功能。也就是说，当代理人等级落后于副本等级时，可以将代理人各方面的养成提升到匹配的标准养成内容，方便神将们更好地体验到我们的内容。而通关高难度挑战时，低难度挑战的手通奖励也会直接获得。听说在这次的挑战里面，我们的代理人获得了全新的能力。准确来说，是此处的工作人员会提供更强大的装备，协助神将和代理人们进行战斗。抵达迷失之地后，神将们可以获取一件通用五倍。It's not a bad, 除了能提供不同的被动效果外，还会为神将们提供一个可充满的帮助助援技。当然，在战斗的过程中，神将们可以通过战斗关卡获取新的五倍。如果选择困难的话，随便选一件也行，每种五倍都不会让神将们失望的啦。其实我是在想之前提到的特殊能力，当然是有的。除了通用五倍外，神将们还能从奥菲利亚这里获得一件特殊五倍，有些特殊五倍甚至还能改变代理人的招式，使其变得更加强大。我有看到爱莲多了一道全新的剑气攻击，然后柳小姐的变招也很帅，看起来就是一个悬停空中的攻击技能。没错，在 1.4 版本，我们总共为新建雅、爱莲、月城友和比利进行变招，而在后续版本中，还会有更多的角色拥有他们的专属五倍。其实对于更多的代理人变招，我是非常期待的。比如说，打住，更多的信息我们就等之后和神将们揭晓吧。不过除了五倍外，完成明辉战斗关卡后还是会掉落明辉道具奖励，同时在关卡内的帮布商店和偶遇事件内还有更多充满随机性的道具等待着神将们的探索。听说零号空洞中的奖励也迎来了全新的升级，全新的玩法也带来了全新的奖励。神将们完成当期挑战后可以获得维多利亚家政券、飞影等奖励。维多利亚家政券在驱动版副本界面可以直接点击使用，不用小号推荐即可获得一次通关奖励。除此之外，之前提到的全新 A 级帮布格斗布也会作为新的更新奖励。在新版本中，神将们还可以体验新玩法《威武神奇战》，这是 HIA 协助斯科特哨站步兵建立的高危敌情训练系统。目前每一期危局强袭战会有三个高强度敌人需要挑战。值得注意的是，作战会模拟高以太活性条件下的特殊战斗环境，产生特殊效果，并且针对每个敌人使用的代理人和帮布是不能重复的。神将们一定要根据环境信息和敌人情报合理地进行编排。为了更好地完成挑战，我们为神将提供了多种战术来针对敌人，
每种战术都可以带来不同的增益效果。根据出战代理人选择合理的战术，可以让挑战训练效果获得更好的成果。在与每一个强敌的作战中，我们将根据挑战获得的总分数来结算战斗分数。而总分来源于两个方面，一方面是伤害总分，也就是说在一局游戏时间内对敌人造成的伤害越多，则分数越高。而另一个分数来源是操作得分。我们为每场战斗设计了额外的得分条件，例如打断敌人招式，当总分数达到140，就可以获得一星的评级。每场战斗最高评级是三星，而每一期微局强袭战，神将们获得6颗星，即可获得所有的飞灵奖励。也就是说，在发挥足够好的情况下，只要挑战两只首领，就可以拿满飞灵奖励。没错，但我相信还是有一些神将会选择尝试挑战服，完成所有挑战。另外，需要注意的是，重置阵容进行挑战会清空挑战记录，但并不会影响可领取的奖励。微局强袭战将于 1.4 版本更新后的周五开启，首期将会持续3周，而四羽防卫战巨变节点的更新时间也有所调整，后续将会和微局强袭战在每周五交替进行更新，各自持续2周，也就是之后每周都有新内容可以玩。没错，还有个需要神将们注意的信息，我们 1.3 版本最后一期巨变节点将延长到12月17日，也就是周二的4点关闭。在 1.4 版本更新后会直接开启新一期的巨变节点，敬请期待哦。让我们把目光转向此次开放的新区域热望角，这里也经常会发生一些有趣的活动故事，比如马塞尔集团就在这里设立了空洞作战资格证书的考点。最近在这里负责考试指引工作的是阿星教练，神将们作为教练请来的外援，需要在小邦部大战坏蚁孩活动期间指引小邦部门和蚁孩作战。所以这是一次为小邦部门准备的战斗实践考试吗？没错，这次神将们需要布置不同类别的邦部拦截蚁孩进入我们的基地，大家需要了解不同邦部的特色以及机制，让他们互相配合才能完美过关。听起来好紧张，被漏过的蚁孩们会不会吃掉我们的战线？不过我们考核内容都是进行过设计，只要能够完成考试目标，即使漏到几题也无伤大雅。毕竟也是不要模拟作战环境嘛。另外，完成一些考核内容后，还会有新的小帮助加入考试，神将们就可以指导新的帮助进行作战了。同时，还能获得提高帮助能力的协作代码。神将们可以通过获得合适的协作代码和恰当的时机，对帮助进行进阶升级，让他们变得更加强大。这次活动分为多个章节，每章内容需要完成前人的关卡才能解锁。随着关卡的推进，我们会见到更多复杂的地图。此外，整体的考核等级也会随着通过关卡而提升，等级越高，可选的作战经验就越多。这么说，即使前期没有完成的关卡，等提升考核等级后再去挑战，也可以的。没错，不过大家完全可以相信自己的指导水平和小帮部们的作战能力，有几只大家十分熟悉的帮部朋友也会加入哦。另外，这次活动还准备了飞灵、名片等等奖励，感兴趣的神将们千万不要错过。为了应对空洞灾害，联邦部门都踊跃参加了作战资格证的考试。再想到处理空洞一线事务的对空部探员们，唉，他们真的很辛苦。当然，在新艾利都能够奋不顾身直面空洞灾害的，都是大家心目中的英雄。说到这个，空洞调查协会和对空部似乎有所联动，有一位大家可能会觉得非常熟悉的 HI 工作人员正在组织对空6课的应援宣传活动，要是我记得没错的话也是在热望桥。宣传活动是会赠送立牌、吧唧、抱枕的那种吗？这些请大家拭目以待吧。我怎么觉得你好像在质疑对空6课粉丝的力量。我们这次可是官方正式专业的应援活动，需要大家回答对空六课的相关的问题，证明自己对对空六课的了解，然后派遣代理人帮助协会工作人员一起进行宣传，才能领取奖励的。那奖励是不是也官方正式专业呀？那就要等大家参与活动，然后眼见为实喽。又是帮部考试，又是应援宣传，
这个新爱丽都真是一天都离不开神将啊。最近除了热旺角格外热闹，听说六分街也来了两位新的客人。没错，神将们可以在录像店外找到他们，体验作战影像回顾活动。是那个拼图活动对吧？我玩过，这个很休闲。这次神将们可以通过拼图看到邦布和代理人们在战斗中的珍贵画面。It's really chill. 完成活动拼图还可以获得飞轮、邦布券等奖励。Yeah, like, 会是什么样的作战影像呢？ Chill, 真的很好奇。You know, 对了、like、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对空六克的关卡策划。哦，我是说 VR 战斗关卡设计师西比尔。有印象，他还旁敲侧击地问过神将好几次，怎么会这么擅长 VR 战斗？没错，他最近有新的事情在忙呢，主要是想搜集一下大家对 VR 关卡的意见，还有一些空洞作战数据，所以神将们协助他发放问卷，完成相关的委托，便可以轻松获得奖励。另外值得注意的是，和力度周记类似，完成活动界面中某行某列或某一斜线上的所有事项会触发连线，每次连线都可以获得额外的连线奖励。全部交给神将们吧，包括 HIA 准备的问卷奖励。除了以上活动，一点四版本也会有大家很熟悉的双倍活动。Double drops。实战模式和定期清剿的材料掉落、nice. 都将迎来双倍、啊。More Denny's。神将们可以选择自己需要的材料进行获取。More garbage。同时，在一点四版本中，恶女狩猎和专业挑战室也将更新新的内容。Nice. 神将们届时可以在新版本中体验。定期清剿也迎来了新的关卡更新，驱动盘系列一并新增了折之剑阁和惊天加音套装。在新开放的洛提斯港内，我们还能见到我们的老朋友喵吉，又有新的街区挑战了。是的，顺利完成挑战可以获得奖章和观测数据。那是不是在那个港口也有类似调查协会纪念币可以收集吗？没错，神将们在探索过程中可以多多留意各类线索，收集纪念币，在统治行者处兑换奖励。在一点四版本，录像店二楼的展示柜里的收藏品也迎来了一次更新。完成第五章主线和小邦布大战坏蚁孩活动，都能获得新的收藏品。神将们可以自由搭配摆放。一点四版本更新内容说了这么多，我们的制作人振宇也有些话想跟大家分享。是的。正宇现在带着项目组在做一点四版本上线前最后的冲刺，所以没能来到现场，但是他特意给我们录了一段视频，我们一起来看看吧。大家好，我是制作人正宇。这一次一点四版本对于绝区英文来说意义非凡，我和团队还在紧张地推进着内容的制作，只能借这种形式和大家聊两句。首先我还是非常想感谢各位神将对我们游戏一直以来的支持，开服至今我们走了一段非常曲折的路，我们也一直在关注着大家的意见，非常清楚地意识到绝区零还有很多可以改进的空间。在过去的几个版本，我们一直在进行着优化，同时新的内容也在持续推进，就是为了提升神将们的游戏体验。在这一次我们做了不少的尝试，第一次剧情的高光也将此呈现，我们希望给大家带来更多不一样的游戏体验，希望大家能对我们有信心。为了感谢各位神将们一直以来对我们的支持，我们准备了一份薄礼，新代理王千羽幽真将免费赠送给各位玩家，同时我们还会一并送上代理人提升40级的养成材料，帮大家省去前期的养成负担。这份心意是对所有神将们的支持和回应，我也希望不管是新朋友还是老朋友都能充分地享受这一次一点四版本，希望大家玩得开心，我们下次再见。I'm so excited. 不过说到开心， so happy. I didn't know YouTube, by the way. I didn't know. 我知道，那当然是兑换码了。I got this redemption code too when it's streamed, but nice. You get your. Okay, I like listening to the music here. Let me just vibe to this, because this music's so good. I can have this in my background too. Good study music, okay? Come on, am I right?So calming, so nice. Okay, how long is okay? Oh, we have another 20 minutes left. This good Netflix and chill music, you'll relax. That's crazy. Who does that? You mean watch Netflix only and chill at the same time and watch Netflix? Yeah, nothing bad going on there. Just holy times. Cute though, but yeah, this cold though.I love it. Okay.
let them continue on. 好了，说了这么多，也该揭晓神将们最关心的调频信息了。没错，一点四版本的调频将会与以往版本有所区别。考虑到一点四版本，大家肯定迫不及待想和新建雅见面，所以我们安排在版跟首部直接开启新建雅的调频。此外，关于免费赠送的优征，我们不想等到下半配合卡池开启再进行赠送，让大家憋得难受。因此，我们决定在版更当日就直接送出，跟本体配套的殷勤频段就顺带同步开启。既然本体送了，殷勤开了，我们顺带着把优征的调频也开了。两位代理人的独家频段与对应的殷勤频段将在版本更新后同时开启，并一起持续到版本结束。是的，在整个版本期间，神将们都可以通过独家频段历史陈仓和殷勤频段喧哗奏鸣获取限定 S 级代理人新建雅以及 S 级殷勤陷落新店。同期开放的独家频段寻此苦旅和殷勤频段灿烂和声中，则可以分别抽取获得限定 S 级代理人浅羽优真和 S 级殷勤禅心青郎。这下终于可以和两位六科成员并肩战斗了。也别忘了我们对空六科的 S 级帮部格列佛探员呀。从 1.4 版本开始，神将们就可以在帮部频段中获取这位可靠的帮手了。另一支新登场的 A 级帮部格斗部则可以通过游玩灵矿空洞一览无踪获得。在 1.4 版本，除了可以解锁两位新代理人的头像外，还额外增加了5个通用头像供神将们选用。此外，代理人的信赖达到4阶时，还可解锁对应代理人的动态壁纸。我们来欣赏一下新建雅与优真的壁纸吧。Gorgeous. Oh wait, why is he looking at me like that? Oh gosh. No, I'm not replacing letter. 也千万别忘了我们的老朋友签到活动，在 1.4 版本完成签到，累计可以获取10枚战利品和10张帮助券。神将们记得登录哦。And 10 coupons. Nice. 在 1.4 版本，我们在为大家端上来新内容的同时，也在对游戏持续进行优化。优化也是我们觉得提升游戏体验所不可或缺的一部分。首先，在 1.4 版本更新后，我们会对神网的晋升条件进行优化，将搜集观测数据的数量进行下调，同时部分主线章节、代理人秘文、系统功能的解锁等级也会进行下调。真是史诗级优化，看来推进游戏的节奏会变得更加丝滑，新玩家们也是有福了。在 1.4 版本，我们对活动的解锁条件也整体进行了下调，不管是老玩家还是新玩家，都能很快体验到新的玩法和活动。玩活动终于不用被卡等级了。是的，另外我们对活动参与解锁条件的交互也进行了优化。现在对于未解锁的活动，解锁条件会分条展示，点击可以展示更详细的解锁信息和对应的快捷跳闸。嗯，这个也很好。 1.4 版本还新增了神将历程，神将们可以根据该界面查阅对应功能、剧情的解锁条件。借助历程，神将们可以更清楚地知道目前自己所处的剧情节点和玩法功能的解锁情况。同时，每完成一个主线章节，还可以在该界面内领取丰厚奖励。新版本开始，咖啡店也会迎来更新。新的浓缩咖啡会替换掉原有的60电量咖啡，为神将们提供60电量以及实战模拟室任意怪物卡牌掉落翻倍一次效果。这么好，治好了我的选择恐惧症。 I don't play any other game. Nope, 我们针对双倍掉落的结算页面材料显示逻辑也进行优化。我记得现在是双倍材料在前面，其他展示在后面。是的，但这样会导致双倍掉落材料过多，部分小高秀多的材料反而玩家没有办法第一时间看到。优化后，材料掉落的显示逻辑会调整为按稀有度排序，神将们可以更直观地看到高秀度材料的掉落情况。另一个重要的迭代则是和神将们分享过的宣响值的拆分。从 1.4 版本起，代理人小队在战斗中将不再共用一条宣响值，而是改为每位代理人各自积累。简单来说，就是每位代理人有独立的宣响积蓄槽了。终于，我期待好久了。这样一来，像击破、资源等特性的代理人大招也可以好好利用起来了。在一场战斗中，每位代理人就有更多机会放大招了，战斗也会更加爽。是的，
当代理人通过攻击或精彩操作获得宣享值时，其他后场的人也会按照一定比例获得宣享值。宣享值系统的调整，看来还涉及到很多细节。是的，作为我们战斗体系很重要的一部分，也是你原来的小队战斗体系就是建立在宣享值体系下的。所以此次我们的调整也是经历了很久的打磨，才最终确保不影响原有的体系情况下，我们才能够给大家呈上。希望新版本内大家能够玩得开心。为了确保神将们能够获得更优质的游戏体验，即使是优化的内容，我们制作组都会考虑到可能的影响，在吸收反馈、积极测试调整后，希望将最好的版本呈现给大家。1.4 版本开始是与防卫战巨变之变，还会新增快速清剿功能。快速清剿听起来就很吸引人，展开说说。具体来说 ,1.4 版本新视域防卫战开启后，神将们在上一期聚变节点作战中以 S 评价完成第四及以上防线时，即可扫荡本期聚变节点的前三防线，直接从第四道防线开始挑战。如果上一期仅在前三道防线中获得 S 评价，本期可以从对应防线开启挑战，并且获得前续防线的奖励。这么好的降杆功能，这也是对神将们过往表现的一种优秀认可啊。随着合作的代理人越来越多，神将们也会需要倾注更多的心力在代理人培养上面。不过别担心，在 1.4 版本我们新增了养成推荐系统，可以让大家开心的抄作业了。在角色选择界面点击特训方案，可以为代理人选择培养方案，然后就能一目了然地查看当前的养成情况和距离方案目标能需要的养成材料了。当神将们为代理人选定培养方案后，对应代理人所需材料的关卡选择界面都会有特殊的标记，比如 HIA 俱乐部、恶名狩猎、快捷手册等界面。另外，在音像店定期清剿如果掉落了适合特训目标的驱动盘，也会有特殊的标记来提醒神将哦。对于不满足于游戏内特训方案的神将们，还可以选择更多方案，从而查看官方社区内其他神将们分享的方案，并且将自己心仪的方案复制到游戏内作为目标。既然有了养成方案，肯定也需要清晰告诉神将目前哪部分需要优先养成。为此，我们提供了战备评估功能，神将们可以直接查看当前代理人优先推荐培养的养成模块。点击详情，还可以查看当前代理人的培养状况评定，也可以随时切换特训方案和快速跳转前往培养界面。此外，我们还精简了驱动盘和殷勤强化所需要的操作。现在强化不再需要点进详情界面，直接点击右下角强化即可完成操作。当然，原先的详情界面也正常保留了。总之，从 1.4 版本开始，神将们可以更轻松、更舒适地去进行角色养成了。除了让代理人逐步变强，也要记得与他们一起享受些悠闲的时光啊。在 1.4 版本中，当代理人信赖度达到二阶后，可向该代理人发出密友同行邀约，神将们可以在已解锁的地点与代理人共度同行时光了。每位代理人都有自己心愿目的地和自己想做的事情，与代理人一同前往心愿目的地，并首次完成心愿事件后，便可提升代理人信赖度，并且领取飞灵等珍贵奖励。完成心愿事件后，会进入自由同行模式，神将们可以选择和代理人继续漫步于新爱丽都或退出同行模式，去看美丽的风景，拍一张好看的照片，或者只是去喝一杯咖啡。每位代理人的心愿各不相同，听说还有机会收到他们赠送的小礼物啊。在密友同行的过程中，还有可能会在特定地点触发一些他感兴趣的事件呢，收集这些事件也可以获得奖励，直接硬去事件，就等神将们慢慢探索吧。此外，在代理人同行模式下，我们的店铺玩法也有了新的变化。例如，神将们可以和代理人前往金手指，一同组队来一局紧张刺激的蛇对蛇，说不定你就能发现某位代理人是隐藏的游戏高手。在未来，我们还会扩展更多可以与代理人同行的店铺以及功能点，神将们敬请期待吧。值得注意的是，1.4新解锁信赖度的三位代理人雅、优真、苍角，他们的信赖邀约也会升级为邀约同行，也就是跟随代理人一起完成邀约事件。已经迫不及待去见六科的各位了。除了可以与代理人同行外，从 1.4 版本开始，神将们都可以在新爱丽都街区内自由切换至任一位已拥有的代理人。I'll talk about after this.
see what they're gonna do. Mm, 能以自己喜欢的代理人视角游览新爱丽都，也是一件十分有趣的事情。介绍了这么多代理人相关的新功能，我们自然也优化了我们的代理人信赖系统。没错，神将们可以直接从私信界面跳转至合作者档案界面来查看当前代理人的信赖度。反之，可以从档案界面直接跳转至私信邀约。当代理人信赖度达到升阶条件时，也可以直接从相应的界面跳转至神网界面追踪升阶任务。总而言之，从 1.4 版本开始，代理人信赖系统的培养将会变得更加的丝滑。同样变得更加丝滑的还有我们电玩店内的小游戏怪区旅伴的游戏。在 1.4 版本，我们在每一轮的商店处增加了自动存档点。神将们在游戏中途退出后，下一次进入游玩时可以直接从上次退出最近一次商店处继续游戏。虽然只是非常小的优化，但即使是部分神将们的诉求，我们也会认真对待。只要能够提升神将们的游玩体验，不论大小，优化我们都会实实在在的推进下去。在这次版本更新后，我们还会在移动端新增视频管理功能。神将们可以在设置界面中使用此功能管理过往委托内的视频资源，决定是否删除，以节约存储空间。假如想要再次观看，还可以重新下载哦。PC 端的对应功能也在规划中，还请神将们耐心等待，在后续版本中我们也一并呈上。另外，我们也在持续对代理人的细节进行优化。在 1.4 版本，更多的代理人将支持动态高精度范文。简单来说，就是神将们会看到更精细的代理人。此外，之前版本中我们也对代理人进行了一些调整，代理人的行走动作将会变得更加顺滑。总之，绝区零在持续进化。我们的优化也会体现在方方面面。 1.4 版本心流停机预约活动现已正式开启，神将们可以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参与活动，只要完成预约就能在 1.4 版本领取160飞灵的奖励。 Easy, 而且随着预约热度提升，还会解锁更多奖励，神将们届时还能再领取代理人等级提升包以及版本限定名片，其中提升包里包含了将一位代理人从40级升到50级的相关养成材料。我记得 1.4 版本送千羽幽针还会附赠任意代理人直升40级的材料，那岂不是？没错，相当于参与活动后在 1.4 版本登录游戏，就有机会能拿到将任意代理人直升到50级的材料了。同时，除了这些奖励以外，邀请好友一起参与活动还能获得抽奖次数，有机会赢取 PS5、尼可手办以及六分街系列场景拼装积木等好礼。感兴趣的神将们赶快前往参与活动吧。同时 1.4 版本更新后还会上线机械委托违规力度网页活动，参与活动即可获得飞灵奖励。感兴趣的神将们千万不要错过了。接下来让我们进一段广告。I'm good. Someone else take the PS5. Any potential threat to the city must be completely eradicated. Oh, shoot. What's this? That is the fundamental principle of HAM. I know that. And that's why I asked you to help me expose the true culprit. We've chased her around so many times, but they're still hot on her heel. Hold on. No. Trust me. I can beat him. Section 6. Operation start. Holy. Zenless Zone Zero. Okay, but like, I can pause because I'm not watching this live. They're still hot on her heel. Hold on. No. I saw the jiggle physics on Yanagi. Okay, anyways. Operation start. Zenless Zone Zero's all-new version. A storm of falling stars. The Void Hunter arrives. Hoshimi Miyabi joins the fight. Okay, that was just their little commercial break. S-rank agent Asaba Harumasa available for free. Nice commercial. With a clear mind, arrows fly true. Okay, awesome. Amazing. 欢迎回来。为了让更多的用户购买到我们的周边，我们在海外也设立了名为 Trendy Hub 的子品牌，以城市巡回快闪的方式将官方周边带给广大海外玩家。让我们来一起看看吧。What they give me? Gotta give us bang bros. Show me. Stay tuned. What?They didn't even show me anything. Trinity Hub 的第一站也即将启程。关注我们的官方社媒平台，可以第一时间获取相关信息哦。Okay.
Okay. 为了塑造一个更立体的新人物，哇 ，They just blue balled me so hard there. 在音乐上下了很多功夫。They just blue balled me. 爵士林的每一首音乐都是我们音乐组老师精心制作、倾注心血的。上线以来，也非常高兴看到我们的音乐能够受到各位神将的认可。很高兴地告诉大家，《爵士林》游戏原声专辑《极限委托》也即将上架，终于在游戏外也能听到喜欢的音乐了。另外，新建雅和千与幽真的个人曲，我们也在筹备当中了。Oh my god, we get to see the EP. 实在太吊大家胃口了，能不能现在就听到？好啊，满足你。其实有准备了一小段片段，那我们就先一起提前感受一下。Okay. It sounds so tragic. What?Okay, that's it. Oh, she sounds kind of tragic. 节目就听到这里啊，也差不多到了要说再见的时候了。Oh, it is that way. 虽然1.4的前瞻啊即将告一段落，但我们与神将们之间的故事远未结束。游戏上线以来，我们收到了很多神将们的反馈。在不断研发新内容的过程中呢，我们也在对过去我们做的不好的地方不断反思、总结以及优化，希望能为大家带来更好的游戏体验。行百里者半九十。那爵士林上线后啊，项目的同学一直在倾听大家的意见，并改进各种问题。那 1.4 版本啊，对我们来说啊，既充满挑战，也是新的开始。是的，即使此前每个版本的开发量很大，我们也从来没有间断过我们的优化之路，因为我们相信啊，我们与神将们拥有的不是一时，而是更久远的未来。Best, 为此，我们愿意不断付出精力，将爵士林的方方面面打磨到极致。神将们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原动力。相信 1.4 版本上线后，各位能在游戏内体验到我们制作组的各种诚意。感谢每一位神将与我们的这个相遇啊，让我们得以开启这样一段故事。对空六颗顶级战力，星剑牙正式参战主线第一季最高潮，等你揭晓。 1.4 版本星流停机12月18日，我们不见不散。 Yo, them doing it together is kind of cute.Yo, can you give, yo, tease the bong booze, man. Oh, okay. All right, cool. I guess that's a live stream. And that's it. Oh my goodness. And that's it. Nothing else. Cool. That was cool. I don't know. I mean, okay, there's a lot of things in there, a lot of quality of life stuff, a lot of game modes. There's just a lot of content in there, but a lot of the ones that, like, I guess not a lot of people are excited for. I'm excited for the tower defense, okay? When I came up, I, like, woke up. I was like, so, I'm like this? Because the last time they did that, I think was Genshin. It was, like, so long ago, and I absolutely enjoyed that game mode.Where I had to like put certain things in certain areas, but now they're making it with bang boos. It's so cute. Yeah, I'm like, I woke up to that, okay? I woke up when they said that. I enjoyed that live stream a lot. If you did like content like this, if you do want to watch along with me next time here on YouTube, feel free to join us here at twitch.tv/emmymatcha. Also, be sure to like, comment, and subscribe if you do like content like this. Let me know your thoughts down below, what you're most excited about. If you're excited to see Miyabi,And Harumasa, I don't know what we're gonna do. I don't know. But like, that's what, 6 weeks? 6 weeks of them being around. So I have no thoughts right now. What am I gonna, I don't know. I guess they're just gonna give us all the content here. And then we're just gonna have to sit on it for 6 weeks. Who knows? I don't know, but we'll see. We'll see how it comes along. I'm gonna go here. Take your YouTube. Have a good rest of your day. And I'll see you when I see you next time. Bye-bye.